亲爱阿爸爸上帝，阮来到你面头前，我们用主教示阮的祈祷，阮来学习，带领阮下面的时间，由圣神来引导阮入的真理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迄个我顶礼拜讲原理的国灵教吼，我的讲章甲我顶礼拜讲是完全无同，所以大家吼，迄个讲章比较较文言的，大家文字吼，大家好好看。讲道是讲到较实际运用的，若迄个讲章是比较较文字的吼，即两个无同。我大概会用安尼写，帮助大家吼，会当捌两种的信息，安尼较好。是咧，我今仔日讲是原理的旨意，吼，原理的旨意得正，原理的旨意得正。今仔日即个耶稣基督讲即个原理的旨意得正，对咱台湾人讲，这是一个英台革命。台湾人上重的是啥物玩意？这圣经上重的是啥？都完全革命。安怎讲呢？咱台湾人注意西瓜爱挖大饼，对不对？往来头西瓜尾，啥物代志咧？爱入门看门风，对不对？入所在爱拜托你公，拢对人行。但是咧，耶稣却教咱讲，原理的旨意得正。这意思就讲，我的心内，我毋是看风头，入山看风势，毋是咧看山势，毋是这上重要，是我爱上帝的旨意得正。所以咱先来讲到这个上帝旨意是啥？来，上帝旨意这个意思就是讲有三项的意思。第一就是讲上帝的话，上帝的真理，上帝的话甲上帝的圣神，这两项叫做上帝旨意。按了解吼？咱注意哦，圣神感动我，圣神感动我，绝对袂叫我违背上帝的话。按了解吼？圣神感动我，绝对袂叫我违背上帝的话，因为圣神是真理，对不对？伊是真理的圣神。耶稣基督讲，我就是真理、道路、活命。我对恁讲的话就是真理。所以真理甲有可能相悖呢，对不对？所以真多若要行入灵恩呢，伊若是用圣神来压关耶稣的地位，宣讲耶稣的尊严甲荣光。我从这个圣神，就是这个圣神的工作，咱爱听。所以咱若要求上帝的旨意得正，第一就是讲，上帝啊，我爱逐日读你真理活命话，互你的话成做我的行为、言语、行答、做人的标准。所以安尼吼，伫上帝的话内底，咱读上帝的话有两个步，一步就是讲，我爱就用上帝真理的话吼读出来，莫就用我的意思读入去啦。按了解吼？所以牧师咧讲道有可能咧做布袋戏。咱知影做布袋戏啥？迄布袋戏样咧杀咧是后壁讲过啥物人？迄个演戏的人啦。我就是讲我家己的话，叫上帝来支持我，这按唔对。上帝的旨意得正就是讲，我爱用上帝的意思读出来，毋是我家己的意思读入去。若做囝儿人讲，爸爸妈妈圣经教示哦，你无叫我受气哦，了解无？你定定要叫我受气，你这毋是，你这歹样想哦。圣经讲吼，爱做好样想哦。你做爸母无做好样想，你爸母你拢毋听我的话，你啥物意思？你无孝敬爸母，了解无？迄上帝的话是要读互家己，安尼了解意思，毋是讲吼，牧师啊，讲到就讲这啦，迄个讲恁这做妇人人就爱顺服啦，丈夫要讲吼，迄个做妇人人讲，牧师啊，讲迄落啦。迄个叫遮个做翁婿的吼，都爱看无家己，到底上帝的意思是啥？上帝真理是两方面的，毋是甲单方面的伦理。所以咧，上帝的道理咱毋是要看别人无做的，是看我家己爱做的。意思先读出来。第二步就是讲，我要顺探上帝的话。所以耶稣讲哦，讲咱莫定定求迄落迄。穿好衫啦，
对不对？穿好衫啦，住好厝啦，骑好马啦，驶好车啦，这拢是外邦人所求的。咱得爱先独先求上帝的国甲上帝的义。上帝的国咱顶礼拜讲过，就是互上帝掌管。上帝的义就是讲照上帝的话去行。后来上帝的话唔但仅是圣经，上帝的圣性嘛，住在咱心内。所以咧，咱咧读圣经讲，上帝啊，求你的圣性，互我来晓悟真理，互我看上帝话，看有、读有，对不对？读有的时阵咧，互我会当搁啥入伫真理。拄啊，迄基督足水的，对不对？咱无信，咱爱搁入信，爱搁深信。上帝的话，毋是干那做你参考的，这参考的这叫初信啦。有这样的呢，袂歹，初信。上帝话，咱深信就讲入信就讲这话赞，圣神感动我就安尼行。这入就想我的言语机制，拢有圣神来引带。后来真理第一部分就是，我照着上帝话甲圣神的感动去了解真理，行伫真理。第二项。上帝旨意什么意思？就是耶稣基督的好样秀，甲好模范啦。耶稣基督伫迄个要行十字路的道路的时，请问耶稣会惊？咱讲耶稣拢袂惊，无啦，耶稣是人啦，伊会惊啦。伊搭上帝基督讲：上帝啊，你救我脱离这个时阵，伊知影这个时阵入去就是要用，你也要用鞭用拍，个用钉死去，对不对？上帝啊，你救我脱离这个时阵。圣经安怎解释咧？上帝耶稣惊吓吼，以后伊惊吓吼，多1/2秒。但是我来是要照你的旨意来行，安了解吼？会惊吓，但是伊要互惊吓大意，什么？大地势，伊要互地势啦。我惊吓，但是咧，我要照上帝旨意来行。后来耶稣伫克西马尼园安怎祈祷？上帝啊，若是通吼，求你用这个苦杯吼，把我刷走，对不对？要定是不是苦杯介艰苦啊？但是耶稣基督讲，但是毋过，然而啦，毋过莫照我的意思，照上帝你的旨意，了解吼？所以咱来学习耶稣基督，咱来学习耶稣基督的好的模范，这叫做上帝旨意。第三项，上帝旨意啥？上帝旨意就是，毋是讲大家拢记甲清清楚楚，安尼变做律法主义啊。上帝的旨意照着上帝的权柄赏赐予咱，安了解吼？咱做囡仔时阵，上帝予咱的权柄是啥？就是父母。你要耍家事，要开就开，父母讲袂使，你爱听话啊，你无你危险吗？安了解吼？伫学校听老师的话，出去社会照规矩，红灯莫冲就莫冲，对不对？这种照这规矩，照这法度，咱读到自然律法的是讲为7楼8楼跳落来写死咧，有地心的引力嘛，对不对？咱就安尼，咱就袂使违背这自然律，违背上帝的律法，除了社会的律法，除非是这个权柄。了解吼，譬如我大学毕业，我就是要做团队啊，要团长员嘛。阮爸母讲，你带我高考啦，大家要考试，食一个头路，无嘛你教册，就是安尼。阮老母一直讲，我讲你有听无？讲有听，要改无？我无爱改，我气到死。这因为这含上帝旨意，无嘛。但是这种的情形无多啦。无做啦，莫定定搬上帝旨意来地死父母啦，来地死无啦。这种的是真例外的的，因为我昨口拄着一个妈妈，我来讲了，恁囝是够清醒的，安怎讲呢？伊讲因囝拼生拼死哦，总啊强哦，见考试才要到某一个大学的医学系尔啦，到超有名尔啦。伊到尾也考到台啦。伊咧老母老公讲。因迄囡仔来讲，妈妈，我会考到吼，这拢是你和爸爸的功劳咧。因爸爸套啦，你咧拼无有关系，无啊，迄就是我听你的话啦。伊讲干咩啊？有啦，我敢若高2高3的囡仔尔，我高2的囡仔尔。
我你拢大学毕业啊，搁伫外口，你搁伫社会咧走总做代志，你的见解比我较好，你搁生我、养饲我、教示我，所以咧，你搁真听我，你见解比我较好，财物比我较多，智慧比我较聪明，你来搁听我，你来讲的拢是对的，所以我尊叹你的话，我较可以对。因爸母看伊讲安尼即个又靠着的是外厝边伊逐讲，但是妈妈，我咧讲迄爸母的话，人听80%听8成倒，2成我袂爱听老母就紧张，是啥物？我讲啥？你敢袂听？讲我袂讲，你敢知2成是安怎讲？2成是安怎袂使听？老母咧发圣地，讲你死好啦！好妈，你叫我死，我要死啊！会使咩？发圣地啊，了解无？若爸母咧起讲诶，你要出去，你拢妈妈转来，你若要死，2骹出去，你爱4骹转来。我感你敢袂使听即个话？我当然袂使听咯，安尼意思。昨我阿咧妈妈讲个，妈妈对啦，当作伊先听我话。我讲你个囡仔毋知听你话，伊因为英文较低嘛，所以讲伊会知透早1:00、6点半要下学读册。我讲太遐早，我讲你上太遐早。无啊，我著坐公车，拢朋友都离啦，我著等公车背单词，了解吼。倒来拢坐8点的，安怎？伊讲我坐5点的，逐个拢同学咧，我8点无人啊，拼单词，我著嘛要放少少，拼单，读到著伊咧扭开，就过啊啦，了解吼？听爸母的话啦。所以上帝旨记载伫圣经，叫圣神的感动。上帝旨照着耶稣基督的模范。行十字架的道路，所以咱就爱行这十字架的道路。耶稣听人接纳人，咱得学习伊。第3项，上帝的权柄是透过父母的教师，士大人甲师长，这官长的教师，甲伫政府的律法，若无含上帝意思违背，拢是上帝旨意。了解吼？你要来，咱开始要来想讲，上帝旨意免怎自我的心内来。独上帝国甲上帝的义，咱知上帝国就是互上帝掌权，上帝的义就是讲照上帝话去行。安尼意思讲，我若读圣经的时候，我若读到一个经节，讲哎哟，这经节怎会安尼？含我的想法无共，了解吼？含我的想法无共，我愿意照上帝意思去做，我上帝意思去做，这叫做改变。我无爱做，无愿意做，但是上帝话就既安尼，我就勇敢去做，这叫改变。上帝话既安尼，哎哟，安尼我歹势啦，我个性都介内向，免怎等要到这怎？这我靠法度，我法度，但是上帝意思若是安尼，你歹势做，你惊真惊吓，你勇敢去做，这叫做啥？叫做突破。突破！上帝话讲，哇，这记者这我都毋捌做过咧。咱台湾人也无咧做安尼，你这犹太人较咧做啦，阮无啦。你安尼变怎？我好大去做，这叫做成长。意思讲，我若读上帝的话，我着经历3种，就是我的灵性会当成长，我的个性甲灵性当突破，我的灵性甲个性会当改变，愈来愈成。耶稣基督甲圣道的话，这是咱个人的应用。第2项，上帝旨意爱行伫咱的家庭的中间。那行伫家庭的中间，我做父母的人，我是先要求，我是毋是爱照上帝的话，做一个好的父母，做一个好的父母，我真浓缩来讲啦吼。第一就是讲，你伫父母，你伫囡仔面头前做好的模范。我袂使即个遥控器客来讲。囡仔莫看电视啦，看电视会两倍咧。恁爸都咧两倍啊，你咧看电视，囡仔敢毋听你话，听袂落啦。讲爸，你是吼了解无？我做囡仔时吼，我同我老爸讨粉食呢。我老爸我读幼稚园的时啊，我老爸咧食粉讲，爸，迄粉真好食哦。你我输一支啊无？我老爸对迄刚开始甲尖啊，80老岁啊，毋捌食过粉。25岁迄年啦，我讲者拢无食粉。阮老爸偌爱啥，你知无？阮老爸上爱饲粉鸟的。到尾我较读小学饲大人，伊毋敢饲粉鸟。伊讲咧饲粉鸟咧吼，以后会转会戆伊啦，会放粉鸟啦。
啊，逐日开着看粉鸟，粉鸟啉话，啊，即摆粉鸟真传情，啊，本来飞转来话啥物呢？啊，像粉鸟会跋筊的，一定跋筊啊！我老爸为着我拢无啊，啊，这叫做好模范呐！啊，伫家庭内底上重要，父母做好模范。啊，吼，咱互囡仔吼，爱真正有安全感甲尊严。咱互囡仔安全感就是吼，伊欠厝，咱买厝互伊。啊，伊我若买保险互伊。啊，伊即马10岁尔，我著来买迄落迄癌症的保险。哦，啊，佮来买迄落以后呢，伊若上40岁，逐个月40年对吼，你若1岁出世，逐个月拢安领6万。啊，请问你囡仔是毋是该有安全感？毋是安尼啦，囡仔上重要毋是这啦，上大的安全感就是翁仔某、爸母三听啦。囡仔上有安全感啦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莫安尼冤家、吵架、闹架啦。你三听和谐，三听囡仔就足有安全感的。啊，囡仔就愿意讲我以后若结婚要找一个像阮爸爸安尼。啊，我若要嫁娶，要像阮嫁一个像阮爸爸安尼。啊，要娶一个像阮妈妈安尼。这是好的模范，确实囡仔真正的安全感甲尊严嘛。安尼了后，咱含囡仔第三就是起着囡仔好的关系。吼，因为囡仔拢有样看样啊，无样家己想嘛。啊，你看样啊，你有囡仔做好的模范，啊，这有好的。迄落啊，这就是啥？上好实在吼，伫厝吼，圣经讲莫惹囡仔受气，就是讲莫发脾气啦。你若发脾气拢输啊啦，发脾气拢输啊啦，吼啊，莫讲过去啦。当你发脾气的时候，囡仔要责备是讲这样的，莫安尼吼，见讲过去，对不对？啊，啥物叫做老人？老人就是吼，见讲过去，啊讲了随袂记哩，啊坐咧就哈去，啊倒咧佫困袂去。我都腰无元气，啊，食饱饱放屁，我听过这老人无，啊，就一时足好埋怨咧，说莫，咱做上帝话，啊来第2项、第3项就是讲，咱要进入咱职业的场所，咱进入职业场所，咱来正做福星，我来遮做工课，我是上帝差遣我去遐做光甲做盐，做光就是我比人较认真、较拍拼，我莫伫人面头前一款，啊背后搁一款，啊圣经教的意思我感觉真好啦。讲咱来顺服这官长，咱在台湾话讲啥？讲顺主人意，才是啥好手艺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要做一个手艺，你要做椅啊，人主人爱安尼，啊你硬要人转，倒可能。你人要需要装潢要啥物，你顺主人意，才是好手艺。啊，伫这个职业场所。我拢鼓励这青年讲，恁出去社会，因讲我问讲，恁出去社会啥？我出去社会爱有领导力，讲有气魄，要领导人啊。啊，第二我爱有创造力的思想。请问诶，你的囡仔搁读啊博士啦，出去的时，若要去教册，讲我要做有领导力，靠可能呢？你变做啥？助理教授尔啦，为头顶来啦，对不对？你要写迄个国科会计划，较会晓写咧；你要做独立的研究，较会晓写咧。你的博士是人来指导的，你逐项为头去定学，你爱含人团队学，是毋是安尼？一个菜鸟老师是不爱含人学，一个菜鸟牧师做团队嘛爱含人学啊。所以毋是要领导人，是要康复伫别人的领导的部分，含人有团队的学习甲合作，啊，做会好，安较对啦，是毋是安尼？所以是圣经教示咱的。啊，到尾咱伫教会中间呢，咱爱尽量来付出，因为上帝，咱互上帝拣调咱入教会，是要做一个忠心佮有建设的管家。吼，要会晓来帮助人、扶持人。伊毋是要来教会，就是要互扶持的。吼，啊，有人要来教会，就是要啥？吼，要看人好面色的。啊，要安怎啊？伊家己对人无好面色，这拢相同的标准。所以来教会就爱学习，来教会就爱服侍。啊，这种的这是上帝旨意。安尼若是安尼话，真正上帝旨意毋是抽象的，毋是抽象的，是真具体。伫我的言语、甲我的行为、甲我的内心，不断成长、不断突破、不断改变。伫我的家庭的中间。我爱做一项，我举一个做一项，就是我不断认错，我不断认错。我对囡仔若毋对，囡仔若咧骂时，我就甲去台北啊，
我两个囡仔坐落来，讲好，你较早对安怎？我讲你较早讲，讲的是伊拉讲，讲的是我安怎？好，我请你食饭呢，开几啊千块，佮请你食冰淇淋，你还讲这个话？伊结果是讲是的，请你原谅爸爸好。是，请你原谅爸爸好。两个一直讲，是的，请你原谅。这叫做认错啦。我确实是第二咧，认错了，安尼唔对了，爱个啥？安尼尔，爱个道歉。迄阵爸爸吼，实在是伤着恁，请你原谅我。道歉了，个第三，讲我愿意改。伊讲爸爸袂你即摆拢袂安尼啦，迄较早啦。安尼哦，请你原谅我。第四样就讲，佮再出发。这伫教会，这伫家庭人愿意安尼，这家庭的气氛，就位头顶来啊啦，就位头顶来。咱台湾人讲哦，空气在人结的，捌听过无？规矩在人设，安尼空气家庭的气氛就是安尼。后来伫这个职业场所，求上帝，互我成做光盐，互我会当成做一个真好会当调合人安尼。互我盐是养伫迄个菜内底啦，养伫汤内底啦，互我加做有滋味的啦。我愿意伫我职业的中间来奉献，来付出，安尼帮忙，成做福星。我伫教会会当来付出，这是上帝旨意。咱三甲来祈祷，主求你帮助阮脱离迄看人的面色，惊人，一直要互人欢喜。主啊，求你帮助阮，会当来看主你的面色，互主你来欢喜，照着主你的意思来行。主愿意你的话甲圣信伫我内面。互我会当真正每一日读上帝话，遵守上帝话。主带领阮，引带阮，帮助阮。主啊，求你的旨意来伫伫阮的家庭、阮的职业、甲阮的教会中间。愿主耶稣基督的荣光来遍照阮。愿上帝互阮成做一个荣光上帝、利益正人的人。阮安尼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